古人也爱吉祥物，请问呢，有哪些动物是吉祥的象征？要讲出动物，还有它象征什么吉祥寓意？那这太难了吧？会啊，很多，所以动物有可能会重复，因为它可能象征不同的意思。那这样可以哦。好，请抢答。怀德，龙呢有象征什么？象征吉祥、龙一定有嘛？然后飞龙在天，象征的吉祥。答对了。我最近看了一部那个什么《冰与火》。冰与火之歌。它有前传，那个前传啊。我还真的没看呢。那每一条龙都在杀人。对。龙象征的吉祥吗？在我们的文化中。要喷火杀敌人，杀一大堆。因为它是喷龙火啊，喷火龙啦。这边要补充一下瓜哥讲的，因为东西方对龙的定义不太一样，东方是代表祥瑞，但西方呢是代表恶龙，所以它反而是邪恶的象征，不像我们中国是属于神圣的神兽所以像古书特别有提到说龙是怎么来的，蛇修炼500年之后就变成角修炼1000年之后变龙。龙呢，在修炼500年变角龙，类似像恐龙那种。是角龙是最神的。是，然后如果是修炼角龙，再修炼1000年，就长出翅膀了，变应龙，飞龙在天，就是这样来的。以前那个《哈利波特》里面的龙也是恶的，对，也是坏的。苗信，我会选马。因为一马当先嘛，就是它有一种很奔腾、很迅速的前进的意思。对，很上进。祝你今年事业龙腾虎跃。对，没有万马奔腾，万马奔腾。刚才讲了一些，答对了，请加3000。子君，我选小一点的动物好了，老鼠。老鼠吉祥吗？就传说中老鼠会咬钱来你家里，但其实有可能是古人搞错了，就是老鼠跟钱鼠是不一样的动物。对，以前是会钱鼠啊，因为我们家里如果看到那个钱鼠，我们就不能打哦。钱鼠长怎样啊？嘴巴很尖，嘴巴很尖那种。一般老鼠。对，那钱鼠呢？长得不太一样哎。为什么叫我学什么就学什么？我那么好 Q 吗？那钱鼠会保护它了。对。所以咬钱等于是咬钱进来，对不对？钱鼠在对或错？答对了。带财。请加3000。蝙蝠。蝙蝠意义是什么？我觉得这个就是最直白的，就是福气吧，所以常会有5福临门，然后就有5个蝙蝠串成像个铜钱的样子。对，蝙蝠福来了嘛。来对或错？对，蝙蝠也称之为福鼠，所以福鼠入室就代表招财，跟福气，所以答对了。对，那蝙蝠呢？它也是长得像老鼠，不过它是倒挂的。那你来。倒挂还来，好卖力啊！真的好卖力啊！太牺牲了，太牺牲了。你不要再讲太难，我演不来了。蝙蝠为什么倒吊？你知道吗？为什么？因为倒吊它飞行速度会快，它不用再起飞，它会掉在安全。然后瞬间，它只要碰到敌人，它脚松开就可以了。松开马上就开始。其实它是看不到的，其实它是看不到的。雷达是因为它发明。对。我解释的对吗？对。请加3000。默默。鹿，因为古代会说福禄寿啊，鹿是不是就是有公路然后财富的意思？答对了。禄代表福禄的禄。对，那禄谐音禄嘛，所以它有升官发财的意思。那禄其实也还有一个意义，就是它代表皇位或国家，所以我们常讲逐鹿中原，鹿死谁手，就是这样来的。这样来的，原来如此，加3000。接下来怀德，因为刚刚行长一直要表演，我不好意思讲这个。说出来。我觉得乌龟。辛苦你了。乌龟长寿，我说不进去啊。你这个龟说不进去。龟手代表什么？长寿。答对了。请加3000。苗信，我想到另外一个好像也是长寿，就那个鹤，那个脚很长的那个。对，那个还 OK。也是长寿的意思。好，就这样站着继续。哇，很棒！还有人站那么久啊，对不对？厉害了。最后说，答对了。请加3000。
子君，我选一个跟大家比较近的动物好了，好狗。狗狗，因为传说狗来富嘛。哦，对，狗来富，狗来富，狗来福吧？狗来福，狗来富，就是那个谐音都可以，来福来福。鹿兽都有了，福还没有嘛？对，狗来福，对或错？答对了。有的。那狗来富也可以嘛？对，其实狗在古代的时候它很忠诚，会帮人们守家。那因为守住财富嘛，所以他说是来福或来富都可以。OK， 请加3000。黄医师，麒麟。麒麟，它的寓意我觉得应该就是吉祥。然后我想到吉祥，他不说成语凤毛麟角，感觉跟凤凰跟龙是类似的 level 在那边。可以，答对了。有的。那麒麟比较四不像，麒麟到底长什么样子？对，麒麟也称为四不像。那它本身是仁慈的象征，因为据说它不践踏花草，不会去伤野兽或吃人。那比较特别的是，就饿死了。对呀，我不下来了。据说孔子出生的时候，有一只麒麟到他家庭院口吐玉书，所以后来喜获麟儿就是这样子来的，对，代表祥瑞的象征。所以反过来，如果麒麟受伤的话，也视为不祥。像鲁哀公曾经打猎，不小心打到一只麒麟，那孔子看到就说啊，国家将有不祥。后来孔子就挂了。他自己挂，原来不祥的是他。来，请加3000。最后一个名额，默默。最后一个，其实刚显宇有讲出来，他说凤凰，所以我要拿他的答案。凤凰应该就是相对于龙，就是龙跟凤嘛。那龙是皇帝的话，凤应该就是皇后。所以可能是。凤代表什么？凤代表就是吉祥跟权威之类，高贵。哎，高贵或富贵啦。对。你都身为一国之母还不富贵吗？对不对？对或错？答对了。有的。请加3000。凤好像不是女的耶。其实我们常讲凤凰，凤是公的，凰是母的。但凤凰连称也有代表婚姻和谐、爱情美满的意思。来，恭喜6万块全部抢光了。老师还有补充的吗？其实像我们有很多的动物啊，都是跟谐音有关，像刚才的蝙蝠的蝠，还有福禄寿的禄，这些都算。那另外有一个比较特别的是蛇。那蛇呢也被称之为小龙嘛，那它之所以会成为祥瑞的代表，还蛮有趣的，就是说，三国时代东吴有个宰相叫张昭嘛，那张昭的祖母有一天坐船的时候，有一只白蛇跳上来，那他就对这个白蛇祝祷说：“你是祥瑞之物，不要来杀我，不要来咬我。”那所以他后来就用箱子把它装起来，带回家里房间去放，隔天不见了。那结果不见之后，他问邻居有没有看到，邻居跟他讲，我没看到白蛇，可是看到有一只白鹤飞出去了。所以后来啊，大家就把这种蛇鹤视为是祥瑞的象征。后来张昭会当到宰相，就被视为是这个蛇鹤带来的祥瑞。来，谢谢老师。那我们接下来呢进行，我们先报这回合的奖金。好，目前呢，怀德15000，苗先律师15000，子君12000，显瑜6000，木木12000。是 Battle ATM，Who dares to battle？ 拜托 ATM， 谁敢来 battle？ 订阅拜托 ATM 的 YouTube 频道，等你来 battle。